嗨，欢迎回到99的频道。在我搜索跟尝试不同 AI 工具的过程中呢，我无意中找到了生成特效美女的方法，而且不会被惩罚，你生成多少张都可以。那能找到这个工具的原因呢，也是因为我上一集不是去研究了一下 Stable Diffusion 被告的这些法律文件吗？那里面就有说，所有的技术的源头都是源于 Stable Diffusion， 我当然要去源头看一看了。那我也在我的电脑上装了 Stable Diffusion， 但整个过程非常的繁琐，我数了一数有10个步骤，每一个步骤都得做对了，你才能装成功，才能把这些图片生成。有兴趣的朋友可以扫码填好你的名字跟 email， 我会把整个步骤呢用 email 的形式发给你。我这集呢就不讲这么复杂的，因为没有几个人能听得下去这么复杂的10个步骤，我就讲一个非常简单的，但是它需要付很少的费用，也就5毛钱，所以我称之为5毛特效。可能刚刚来到我的频道的朋友不知道我在说什么，就是关于 AI 绘图，因为它还是一个非常新兴的行业嘛，那我就帮大家稍微理顺一点。那打个比喻， Midjourney、 Lessica、 Dreamlike.art、Blue Willow 这些就好像是一个一个的餐馆，它每一个上的菜式都不同，有一些像 Midjourney 可能就是米其林餐厅，它出来的那个画就是特别好看。像 Lessica.art 就是我最喜欢用的，就是港式茶餐厅，就是天天可以去吃。像 PlaygroundAI.com 就好像一个 buffet， 就是你想怎么吃就怎么吃，它什么东西都有。那还有其他各式各样的不同的 AI 绘图网站，他们所做的模型，他们给自己的 AI 做的培训是完全不一样的。就好像餐馆它自己有自己的 secret sauce， 就是它的特殊的酱料，出来的那个菜的味儿是不一样的。就比方说我今天去一个日本餐馆，我让他做一个韩国菜，他可能做不出来。也就是说我去 Blue Willow 让他生成 Midjourney 这样子画质的话，它就未必给你能做得出来，因为每一家餐厅都有它自己的秘制酱料。但是这所有的餐厅都要在同一个农场进货，也就是 Stable Diffusion， 他们在那边进菜啊、肉啊，这些都是这个农场产出来的东西。那比如说我今天要进到一个餐馆，跟这个老板说我要看一下你们的食材，它的原型是什么，比如说一只鸡好了，那这只鸡我要看带毛的鸡，那餐馆是肯定没办法给你看的，因为会有一些农产品的规定，你可以在农场看到带毛的鸡，但是你在餐馆是看不到的。那像我上一期所讲的这个关于法律诉讼这个事情呢，的确是挺有争议的，因为他说47%的这些图都是从网上面没有经过同意盗取的嘛，也就是说这个农场里面47%的鸡都是偷来的。那他在持续的卖这些小鸡，你有没有想过这个被偷母鸡的主人的感受？的确是不好受的。大家可能会想说，我是不是马上要介绍这个农场？ No， 我们留到最后再讲啊，先给大家埋一个坑。我先给大家介绍一个满汉全席，一个超级好用你一定要知道的工具，虽然它有点贵，但是我觉得它值得。之后再介绍一个小家碧玉，也是一个非常好用的工具。之后我们再重点讲一下这个 Stable Diffusion 这个农场啊。其实上几期呢，我已经用到了 AI 生成的视频给大家展示过了。其实 AI 生成视频也有很多种不同的方法。Kyber.ai 是我见到市面上生成视频生成的最漂亮的一个网站，你可以免费试用30秒，之后每个月就要10美刀，而且一付就得付1整年，120刀。所以非常感谢之前观众对我视频的打赏，大家也知道我的钱花在哪里了，就是付这些工具的月费。其实积累下来还真的挺多的。我之前其实也花了不少冤枉钱，因为有一些工具真的就是买完之后发现不好用，我都是尽量给大家推荐免费的工具，或者是可以免费试用的工具。其实 ChatGPT 的出现就是一个奇异点 Singularity， 上一代奇异点就是 iPhone 的发布，我当时还去排队买了 iPhone。它刚出来的时候还不是受太多人的待见，就好像我亲耳听到一个大叔就问说这个电话怎么没有按键。但是你看今天无论大叔大婶都是用着这种没有按键的电话，所以我觉得这波浪潮已经来了。无论我们接受不接受，它都会向前猛烈的推进，而且这次变换革新的速度可能比之前任何一次都要快。我
我再不研究 AI 的话，我可能就会被淘汰。不记得是哪个名人说过，发明冰箱的人并没有赚大钱，但是灵活运用冰箱贩卖可口可乐的人发了。那来给大家展示一下怎么样去生成这个视频吧。在 Kyber 这个网站呢，有个 Create Video， 点完之后呢，它就会给你这个页面，可以上传你自己的图。我这张图是在 Pexels.com 那边下载的，也是一个免费下载图片的网站。下一步就是 Continue， 然后 Select a Subject， 就是你想让它变成什么。我想让 Coke turns into dollar bills， 就是可口可乐变成一堆钱，然后 Continue。我在这边呢，就是选了一个 Steampunk， 你可以选其他的，但是只要你点了这个之后，你就可以看到跟它相关的指令就出来了，就可以继续 Continue to Settings。那我一般就是设置8秒钟的视频，这样的话比较短。一定要点掉这个 boomerang。boomerang 的意思就是它会给你播4秒，然后从第4秒的时候往回播。这个不是不好，只不过就是我希望它更多的变换，当然它生成的时间也会稍微比较长。那我就可以点 generate。大概要过个几分钟就出来了。它每一次，即便你用同一幅图、同样的指令，但是出来的视频都不一样，每次都像是开盲盒。那小伙伴可能会问说，如果我没有这个初始的图，可不可以呢？那当然是可以的，一样是 Create Video， 然后就直接 Skip to Prompt， 直接去指令这边。如果我想不到有什么指令的话呢，我一般就去Midjourney 或者 Blue Willow 看看人家都做了什么样的画，如果我喜欢的话呢，我就直接 copy 它的指令，就好像这个 Hyper Realistic Wild Trout Fish Fishing Jumping Out of the Water Splashes， copy 一下，在这边 Paste Continue。 这次我们来试一下 Lost， 这是 Kyber 自己 curated styles， 就是说他们自己的秘制配方，可能出来就特别好看，所以我们就试一下它的这个 setting。因为做油管的频道我都是用 aspect ratio 16:9，这次我们来试一下 counterclockwise 逆时针转动，然后我也不要点那个 boomerang generate。 那因为我们没有给它一个初始的图片，所以它会给你一些选择，就比如说这一张好了，我看到好像有一条鱼在这边，我就直接点它一下，然后 finalize video。 好像有点一般，感觉并不是我想象中那么好，我们再试一下另外的。那我再试一下同样的 prompt， 用不同的 style， 比如说 intergalactic， 然后 continue to settings， 这次是 rotate clockwise， 看看这次会不会好一些。这个好像比较漂亮了，那我就点一个这个最像鱼的图片。我觉得这个已经是比较接近我想象出来的那个图片了，但没有诀窍，就是不停的花时间去试。那我下面再介绍的这一个工具呢，就是用来做 presentation 的。我只需要输入一个主题，它就会给我生成全篇的演示，整个 presentation 给你做好了。我看着它生成这些页面的时候，就不禁感叹啊，我说生不逢时啊！真的只需要给一个主题，比如说我 AI 会让所有的行业重新洗牌。只是根据这一个主题，它就开始给我生成以下的框架，比如说 AI 的应用、AI 的未来、AI 带来的挑战、AI 的实施，还有总结。虽然它每一页的语言有一些官方，但是它已经把所有的框架和内容还有图片都给你配好了，你可以根据自己的需要去修改每一页的内容。一个可能需要半小时到1个小时弄好的 presentation， 有了 AI 的助力，可能只需要几分钟就能完成。而且如果你不喜欢这上面的任何一个地方，你可以随时改动它，包括这个图是用 Dolly 生成的，只要你改动它里面的文字内容，它就会帮你生成一幅新的图。比如我就把人改成小猪，它就变成一只小猪在看牌，或者我把猪再改成机器人，就会有4个选项让你选不同的机器人来看牌。按旁边那个加号还可以选不同的字体，包括添加影片，只有你想不到的，没有它做不到的。上面还可以添加表格、链接和笔记，还可以添加语音，直接把你的演讲录下来就可以了。如果你不喜欢这个背景的颜色，也可以换。
字体的颜色一样可以换。我粗略的看了一下，就感叹，当年如果我有 AI 相助的话，我可能就不会抄功课了。我大学读的是 Computer Science， 很诚实的告诉大家，我很多功课都是抄同学的，因为真的不会啊。再回到这个 presentation， 就比如说我好像少了一页，我想加点什么内容的话呢，我可以点下面这个星星，我加一页 AI 对翻译行业的影响，然后再加一页 AI 对画家的影响，还有 AI 对音乐创作者的影响。其实我觉得它对各行各业的影响都挺大的。来，终于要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个农场了。我们要一起去 field trip， 是不是很开心？就是去春游。为什么一定要先介绍 Kyber 呢？就是它的 user interface UI 就是比较好用。当你知道了它能做出来的事情，看了一遍展示之后，你就知道说，哦，原来是这个样子的。就好像你去一家很好吃的餐馆，吃完之后你知道这个食材不错，你想去看一下这个原食材，我们就可以去农场去参观，并且购买食材。其实我在电脑上是装了 Stable Diffusion，但是我其实挺后悔的，因为我已经把我的 GPU 给用崩了一次了。自从开始研究 AI 之后呢，我把 ChatGPT 给用崩好多次，又把 Humanta 给用崩了。这次是我自己电脑的 GPU 也死了，所以我就是觉得啊，能花一点点小钱的话呢，还是不要吝啬这5毛钱。就好像我们去农场要开自家车的话，那个路坑坑洼洼的，就很容易抛锚。如果是坐别人的车，譬如说坐个大巴好了，那付一点点钱，但是你就不用想着开车，也不用想着修车。Run Diffusion 这个网站就是可以解决一切的问题，可以让你在网上面连接到云电脑，而且它已经帮你全部都装好了，包括 Stable Diffusion 的几个版本，还有 Deforum 就是用来做影片的。虽然是要付钱的，但是我宁愿付这个钱，我也不要让我的 GPU 再崩掉了，要不然我可能整个电脑都用不了。要崩的话就让他的电脑去崩，我宁愿花这5毛钱。它的收费标准是按照每小时5毛钱来收费的，所以你充个20块钱可以用很久，而且你可以选择你不要用1整个小时，我就用个30分钟好了，它从账户里面只会扣你2毛5。拉到最下面有个 launch， 你大概需要稍等个几分钟，它好了之后呢，会有一个响亮的铃声，你就知道可以回来作画了。那好了，来到这个页面呢，我们首先在 prompt 这边，随便生成一张图好了，我就去 Discord 这边抄袭。就最容易的方法呢，还是抄别人的指令。比如说这个 Black Panther night setting on a tree climb with a full moon backdrop paste。Batch size 呢是你要生成多少张图。比如说我想生成4张图好了，那我就在 batch size 这边改成4。其实你把鼠标放上去，它都会告诉你大概意思是什么，所以其实还蛮容易用的。然后 generate， 在这个时候它就会慢慢的去生成了。它这边还会告诉你完成了多少，现在是95%。好了，完成了。每一张都可以点开来看一下，有一点点怪，不过还行啊。这个更像是一个动画，因为我并没有给它任何 style 的指令，所以它随机生成的，其实还挺好看的。比如说我们说 a woman without dress， 看它会给什么，它还是给了有穿裙子的。总之我试过，比如说你打几个那个我不能说的词，它是能生成的。我们好啦，就出来了，但是大家不要急，我们试一下用中文跟英文对比好了。美丽的女人在一个幽静的森林里听音乐，我们把它拉到满8张图，好像可以了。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非常像淘宝的图，这是都是在哪里来的浅图啊？我的天！太诡异了吧！中文的就生成华人的面孔，但那我们试一下用英文写好了。好，那我们来试一下英文的版本。A beautiful woman listening to music in the forest。因为我就只生成1张图，所以它出的就比较快。我再试一下拉满8张图。哇，你看英文版的这个质量就好很多了，虽然它的那个脸部有时候生成的还是有一点怪，但是比中文生成的图片就好了，不是一点半点。
那还有就是 image to image， 就跟我们之前介绍的差不多。比如说我弄一个小鸡好了，那我要让它变成一只猪，好了，就变成了一只有点像鸡的猪。然后这边也有调的部分，就是像是 denoising strength， 也就是我们之前说的力度。如果调到比较像鸡的部分，看看会变成什么样。对了，这个哎呦，只是把那个鼻子给变了。那我再调到一半，一半鸡一半猪，有点怪。就大家知道这个是用来做什么的就好了，也可以用它来生成你自己个人的头像。那 strength 大概我知道就是拉到左边就是更像你的原图，拉到右边就是更像你的指令。还有它的不同的 sampling method， 这边有很多个可以选。我之前除了 Euler A 之外呢，我记得 DMP++ SDE 好像也不错。好了，出来了这个图片，对，你都可以去尝试不同的 sampling method， 就再试一个 DDIM， 它生成图片的感觉就不太一样。这个是 PLMS 生成的图的感觉，就是每一个 sampling method 你都可以去试。那可以带大家去看一下 Deforum， 这一个是我觉得以后会用到非常多的。那在 Deforum 这一个 tab 下面呢，它有一个 prompt， 你可以去看到这边0就代表它在第0帧的时候是一个 tiny cute swan bunny， highly detailed intricate ultra HD sharp photo， 这些都是生成化的指令。它在第30帧的时候就会变成一只猫，第60帧的时候变成一个 coconut 一个椰子，第90帧的时候变成一个榴莲。可以去 keyframe 这边，现在120帧的话大概是7秒左右，如果我们把它延长到200的话，它就会稍微时间长一些。它上面都有做英文的解释，都会告诉你这个参数是用来干什么的。如果有兴趣的朋友可以去慢慢自己去试，我在这边就不多说了。那我大概也做了一下笔记，如果 angle 这边是负数的话，它就是顺时针转；如果它是正数的话，就是逆时针转。zoom 这边呢，你可以加一点点，如果是1的话，它就是不动；如果是0.025，它就是放大；如果是小于1的话呢，就是缩小。你这些都是可以自己慢慢调。Translation 这边大于0的话就是往右走，小于0的话就是往左走。Translation Y 这边就是上下移动，大家都有空可以去试一下。就比如说我在这边打个1好了，然后呢不要让它转，我只是让它平移。先 generate 来看一下。好了，它已经完成了，然后我们就点这边 click here after the generation to show the video， 然后看看它是怎么变的。哇，还蛮可爱的呢。要下载的话，这边有3个点，然后点一下 download 就可以存到你想要存的地方去了。还有一个地方就是它的长跟高，如果你是喜欢正方的512，如果你想要上油管视频的话呢，就是512乘以1.5，那就是768。如果我下次再生成一个油管影片的话，大概是768乘以512。给大家做一个简单的总结。那我第一个就是带大家去吃个大餐 Kyber.ai， 现在市面上最厉害的文字生成影片和图片生成影片的网站。第二个就是饭后甜点 To Me， 你只要给它一个标题，它就跟你生成所有的 presentation， 整个演示都出来了。第三个介绍的就是食材的原产地 Stable Diffusion， 而且呢是通过云电脑上去，所以你也不用在意说你用的是 Mac， 或者是你的 GPU 不够快，或者你的硬盘不够大，这些都不是问题。只要你能上网，你就能用5毛钱生成影片。那 AI 它到底以后会怎么样发展呢？其实我们没有人知道啊，因为像上一次的奇异点，也就是 iPhone 出来的时候，在第1代 iPhone 的时候还是没有 App Store 的，就是说我们现在的这些 APP 全都是在第3代 iPhone 之后才生出来的。我觉得未来可能会有一个非常完善的生态系统，所以我们现在能够看到的这些都可能只是
一个个的小餐馆，到最后可能会发展出各个不同的产业。所以我觉得真正赚钱的项目，可以持续产生效益的项目，可能现在还在摇篮中，或者是它根本没出来。那我对未来的看法呢，就是跟开车一样啊，我们每个人都会开车，但是我们没有几个人知道这个车它引擎是怎么构造的。那我们作为老百姓能做的就是好好学习开车，因为我们如何开车，我们开车的方向都会决定了我们的未来。所以呢，要做个有责任心的人，不要去生成美女图哦。I long ji chi ren lai du guang gao, fu tu mumu yu chu shin fu li liao, xian zai de fu li yu dian xia ren de hao, mei ju te de ganjin hao yang mao, jojo juan shu fu li bu yao zu bao, rujin yi bai huo de chi gu, rujin yi qian huo de shi chi gu, rujin san qian ba bai ba shi ba huo de shi chi gu jia, yi gu ping guo gu piao, ping guo gu piao de huo dong ye yang chi dao san yue san shi yi hao, ji de zai ji ding ping lun li jiao juan shu lian ji, bi wang liao ding yue jojo de pin dao, dian gazan zai pao。最后再来给大家猜个谜语吧。我做了这个视频，看看大家猜不猜得出来我想表达的是什么。这是一句古老的名言，想到的话记得在下面留言，别忘了帮忙点个赞，订阅我的频道，还有开启小铃铛，这样才不会错过我之后的每一期视频。我觉得 AI 并不一定会完全取代人类的工作，但是如果你不学怎么样去使用这些 AI 的工具，下一个失业的可能就是你。